好，第五十题，已知通过铝箔甲、乙、丙三处的截面电流分别为 I 甲、I 乙、I 丙，则 I 甲、I 乙、I 丙三者大小关系因为何者？那么回想电流的基本概念等于电量除以时间，也就是今天库仑每秒代表电流的安培大小，安培等于库仑每秒。那库仑代表电子的电量，那也就是说，今天如果我们通电之后，甲到丙的过程中，电流量维持不变，这时候通过甲的截面，它所有的电子总数在瞬间到达乙，这时候因为截面积过小，所以造成摩擦，所以这时候会让温度上升，但是电流量不变，电流量不变，但是会造成电流热效应产生，而温度上升。那到了丙之后，电流又恢复正常，因为它回到负极。所以这时候呢，我们在观察电流大小的时候，事实上甲、乙、丙应该都是相同的，因为过程中它的时间是一样的，然后它通过电子数是一样的，所以它的总电量是相同的。所以这一观念是观念题而已，所以答案这里选 A 最适合。